什么样的超级球星只能在快船拿一份底薪？球队裁掉乔舒亚·普利莫，在季后赛的节骨眼用一份多年合同签下自由球员凯琼斯。球迷本该庆幸快船内线中货补强，可他们却说快船这是裁掉了一个心理变态，签约了一位精神病。还有人接着打趣，琼斯是联盟唯一一位拿着底薪的超巨。这些言论又是为何？去年夏季联赛，黄蜂23号球员腾空而起，在法国独角兽的头上上演了一记结结实实的暴扣。这是文班亚马进入联盟首次被隔扣，隔扣他的人正是快船新援凯琼斯。作为2021届19号秀，琼斯是乔帮主亲选，2.1米的身高，臂展足足达到2.18米，拥有极强跑跳能力。选秀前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琼斯是杜兰特之后德克萨斯出品的最强天才。不止篮球，他高考时文化课成绩高达4.2，在美国满分是5.0。这孩子球商、智商均是双高。隔扣文班当晚，琼斯瞬间登上全美热搜，球迷惊叹之际既感慨又庆幸。过去2年，哪怕琼斯在发展联盟能以60%以上的命中率，场均得到17分10板2盖帽，哪怕他代表巴哈马在国际赛场大杀四方，与强队阿根廷一役轰下16分6板，在黄蜂他一直没有得到重用。这记隔扣会让乔老板再次注意到他吗？球迷满怀期待，可接下来发生的事却十足让人大跌眼镜。我能1对1打爆乔丹，巅峰奥尼尔不如我，我是篮球界的 GOAT， 勒布朗、库里比我差得太多。琼斯在一场直播里语出惊人，你可能会说这不过是年轻人有点狂妄，但随后他又踩踏自己队友鲍尔，与球迷在社交媒体约战，有人劝他早做收敛，他反而更加癫狂，在直播里秀起举止怪异的热舞。我会比迈克尔·杰克逊更伟大。从天才沦为疯子，琼斯只用了一场直播。开赛前，小伙拒绝黄蜂队征召，玩起了消失。球队管理层勃然大怒，宣布把他裁掉，他却在社媒沾沾自喜。我的直觉告诉我，好戏还在后头。其实早在那时候，快船就考察过琼斯，但他们放弃，改而签约丹尼尔·泰斯的原因，就是担心他的精神问题。也正因如此，当这笔签约发生的第一时间，球迷辣评快船这是裁掉了一个心理变态，签下了一个精神病。被裁掉的普利莫曾受指控向女性暴露身体，遭联盟禁赛4场。在琼斯以往的访谈中，我们不难发现，他热衷以大虫罗德曼自比，两人不仅球风相似，罗德曼生涯早期饱受心理问题困扰，从小缺失父爱，坏孩子军团的解体又让他职业生涯大受打击，他一度有过自杀的想法。但在乔丹、皮蓬和名帅菲尔·杰克逊的帮助下，罗德曼最终走回正轨，成为名人堂一员。究竟是浪子回头金不换，还是刺头作死从而销声匿迹？对于凯琼斯，目前还没人知道。